大家好，我是孟蹦。本部片来分享一下我们煎饼的王国因优势饼干跟松果饼干的成长活动。那活动时间是从我们2022年的10月27号的晚上11点到2023年的1月5号的下午1点。所以没意外的话，下一次改版日就是明年的1月5号，这边特别说明。那接着活动内容的话，是把那个活动期间的因优势饼干跟松果饼干升阶到对应的阶级，获得对应的奖励哦。比方你是三星，那就获得三星的奖励；五星就获得五星的奖励。那因为这两只饼干并不是到说你一定要就是非必要就是要把它练好练满，所以我这一遍的话就直接讲三星的吧。那银优生饼干三星的话是送那个魔法饼干模具，然后跟扭蛋卷，然后配套碎片都没看到。我觉得现在还给配套碎片真的是蛮奇妙的啦。那还有经验星糖嘛。然后接着松果饼干的话，就是给魔法饼干模具，还有极光素材各五个哦，就是中规中矩相关的奖励。那我相信大家一定比较期待的是我们1月5号的这个改版日啊，不然这段期间的话，其实我觉得很特别，就是除了那个迎接跨年的那个小小的登录活动之外，也没有其他一些新的东西。我认为其实第一社如果要欢庆可能快要到二周年之类的，应该还要有一些更多的一些小小的活动，我觉得会比较好。然后接着的话就是礼包次数的那个上限有上调嘛，那我相信没有要拼雪落饼干的玩家，这些东西你应该是不用特别拼啦，就这边特别说明。因为这一次其实送的东西都是跟雪落饼干的银莲花是有所关联的。好，那接着的话这边还有跟你讲说，活动奖励的话是从我们那个维护后，就是1月5号统一发送至信箱哦。其实这个东西的话它就是指维护后啦。接着相关的注意事项刚刚其实也已经有说明了，所以这边就不再赘述。好啦，那以上的话就是我们两只饼干的这个成长活动，那也期待一下1月5号之后的更新。那影片就到这边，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孟蹦，下部影片见，拜拜。